这可不能在他出来玩，你一定双床房啊！啊，那我也不能盯着大床啊！那你就不能克服克服啊？你能动吗？那难是天赋，我个儿一个。你自己一床就自己一床呗，谁爱跟你这床咋的？那你不得看人家乐不乐意吗？ 就你小时候一天鸡皮蒜脸的，碰点啥玩意儿，这不让碰那不让碰的，谁爱跟你一块住啊？咱仨从小一块光屁股长大的，你俩现在？今天晚上这样吧，那我就委屈委屈我自己，我就。你挺委屈啊你啊！那不你自己说的吗？你非要找一个床，那我就只能委屈委屁。瞅啥呀，壁灯。 你俩搁这说啥呢？什么玩意儿想不想的？那咱俩不寻思正长时间没见就唠会儿嗑吗？那你怎么的？你怎么还不睡觉呢？明天不出去玩是不是？瞅啥还？壁灯，赶紧的，太丑！哎，你真的，我咋找不着了呢？你俩是不是没完了？这样式儿，要不咱仨一起？啊，我听明白了，其实你俩整的呗。行，咱俩出去上完了呗，你自己在待着吧。哎，我突然有想法，要不你出去上？ 爱情又是恨残忍，只请酒香无息，无色的孤影。睡觉了。爸。